南韩的电竞选手哦，若伫国际比赛摕到金牌，就毋免做兵。今仔早起，立法院有一场公听会，就咧讨论咱国内的电竞选手做兵，佮有去国外发展的问题。体育署是指出讲，会来推出相关的计划，望讲会当来培养顶尖的选手，带动咱国内电竞产业的发展。会使讲是职业电竞选手发源地的南韩，那选手伫奥运也是亚运摕金牌，为国内拼公营，就会当免拄1年半到2年的兵役。去年亚运电竞英雄联盟，南韩拍败台湾队摕到金牌，6个参赛成员拢免拄兵役。不过，当来看台湾对选手的保障有限。高中3年毕业的时候，直接就开始打职业赛，所以呢，相对的这个孩子呢，他不止没有时间跟你当兵，他也没有时间跟你念大学。要寻求未来有发展潜力的少年电竞选手，施文彬讲，兵役是其中一个阻碍。学者讲，国校发展电竞的第1届毕业生，其实伫明年hiệu早才会产生。学校内面是注重培养学生的第2专长，包括后勤、裁判和直播等等。毕竟英雄也是名次，永远干那1、2个尔。虽然他一个明星在上面，但是底下的后勤单位其实是很庞大的，所以我们是比较偏向于尽量训练他们在后勤这部分的能力。电竞产业的含金量真悬，但是人才是创外力的危机。体育署讲，按算先对职业战队的上好人才开始来推出类黄金计划。类似像类黄金计划的概念，去协助这些战队，不管是从情收的部分，从教练的训练，他们的这些的培训、出国比赛等等，去给予一些协助。体育署希望培养上厉害的好手，间接透过国际赛成绩来带动产业界的发展。疫情署是回应讲，照现有的法规，去年亚运摕银牌的电竞选手，拢会使申请补充兵的资格，对在学方面会当办反正上悬到33岁。记者综合报道。